新闻继续来开始嘉义火车站头前的新亮点，松拿嘉年华伫咧20号阴暗时欢庆启用，为着要来迎接着圣诞节和2021年的台湾世界展，嘉义市政府是特别委托着出身嘉义的知名插画家庄信堂，将火车站头前的南洋衫来打造成为一张圣诞树，加上造型相当古锥的动物管乐手和梦幻的灯光投射，打造松拿嘉年华。民众一来到嘉义市，地当感受到浓厚的圣诞节气氛。嘉义市长敏慧特别带领到场的贵宾，做伙以魔法仙女棒的形式点亮松拿嘉年华的乐音。由嘉北国小带来管乐演出，幸福现场充满着浓厚的圣诞气氛。古锥的动物音乐会搭配着灯光变化和乐曲演奏，吸引民众停下脚步来翕相，结合着艺术设计和管乐元素的大型装置艺术，更让人感觉嘉义车头真正无同款。我想，在童话，甚至再加上了艺术，它会带给我们真的非常疗愈的好环境。所以把原本比较昏暗、比较不够清新、不够亮丽的地方，我们不但把它点亮了，把它布置得更好，它变亮了、变清洁了，而且很重要，它变得是很疗愈的。所以你经过了这里，大家可以来到这个地方我想每天晚上我们甚至都还有快闪的管乐团来这里表演，我们欢迎大家，这是一个值得大家在这边驻足、拍照、完美拍照的好地点。更重要，我们希望营造一个最美的一个，当大家所有的旅客，你无论是要进出我们嘉义车站的时候，你都可以带走我们最美的艺术。嘉义是一个艺术之都，更是我们管乐之都。我想音乐跟艺术可以让你陶冶，那我们嘉义市以这样的一个方式来欢迎大家。一手打造松拿嘉年华的艺术家庄信堂，其实就是火车站头前沉睡大白象的创作者。这一届以动物音乐会的概念，设计大象、石虎、大白熊、狐狸和企鹅，组成着管乐乐团，透过动画和艺术来点灯，营造出嘉义市区翕相的新亮点。嘉义市是人文城市，嘛是管乐之都，音乐和艺术就是国际交流的语言。嘉义市政府希望每一位来到嘉义市的，不管是大朋友、小朋友，或者是嘉义人、外地人，甚至是世界各地到嘉义市来拜访的人士，透过乐曲和古锥的动物，来到嘉义市，拢会当有无同款的感受和惊喜。最新新闻，刘丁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